两个人。前一秒的道路上，他们急忙挪动自己的身躯，替你争到穿越阻挠的恰当时机。你钻呀钻呀，他们让呀让呀，年少的你承载的重量，何时会镜子撒手离去。我合上双眼，紧握双拳，泪都干涸了，还能怎么喊救命？你往哪里去？我随你而行，只希望再也不要发生这样的事情。然而谁也不能责难谁的无情。什么样的事情，谁也